南阳少年棒球队已经从罗东移到宜兰黎明国小集训，继续加紧练习。小选手们在教练张朝兴和陈雄川的指导下，展开体操、投球、跑垒、打击以及接球等基本动作的练习，同时分成红白两队举行比赛。集训队在吃住方面，由于受到几位家长的特别照顾，使小选手们非常感动，都表示要努力争取最高的荣誉。